兄弟们，虚空明威的实战教学来了，素材出自巅峰赛2200，对位的木兰也是会玩的，他是对面拜访 MVP， 这把还有大国，妥妥的质量局了。但虚空明威对抢线还是有一定的影响的，毕竟上来没有穿透了，小兵都是有护甲的，会清得慢，但还是能抢线，因为血量更多了。抢线的时候虽然要多 A 几下，但也能多扛几下。当然这里木兰并没有抢线，应该是去赤甲开了，这也是木兰的常规开局之一。清完线了不要发呆，一定要做事情。那么做什么呢？注意这把前期给到了信息，阿古朵成功反掉对面的蓝，那么接下来肯定是要快速刷自家野区的，不然对面打野看自己蓝没了。就会过来抢没刷完的小野 buff， 所以我们需要帮打野清野，让他提速，最大化保留偷到 buff 的权益，同时我还能蹭到经济。第二波先按照正常对局，如果对面打野不吃中线的话，现在就差不多到对抗路了。常规对局这时候就得小心了，当然注意看对面诸葛在蹭中线，所以下路是安全的。一分钟左右一定要留意小地图的中路，对面打野如果吃中线，那么第二波线他就到不了下路，可以安全过完线拿河蟹，反之就得猥琐了。虽然诸葛最后消失给的是往上走的视野，但他也有可能是给假视野，然后反击到行知过来抓下，所以这个河蟹想了想还是算了，万一被抓的话，我的损失可就太大了。这诸葛竟然真来了，所以啊，有时候小心一点总是没有错的。那评论区老说我打法怂的，他一开口我就知道他啥段位了。接下来跟花木兰的博弈是没有对线环节的，夏洛特跟花木兰前期主要思路都是刷钱，所以打不起来也很正常。会玩的木兰一般会吃中线，因为重剑清线很快，咱们的策略是快速过线，然后在他回下的路上去卡他位置，让他漏兵，请求集合。但这波诸葛蓝刷了没来得及打，阿古朵对这个蓝动了心思。花木兰这里想守蓝，不管怎样咱们都赚，因为木兰现在下路亏着兵呢。木兰这里也是非常的凶，直接一闪拍我俩，但诸葛这里是跟不上的，所以先集火拿下木兰，然后再二打一拿下诸葛，这波血赚。其实这波不带虚空应该是做不到零换二，可以看到这里我是伤害没有低很多，但坦度和 CD 确实都得到了实实在在的提升。很多时候夏洛特就是差那么点 CD， 后续怎么刷钱的镜头我就直接跳过了。不知道玩夏洛特怎么刷钱的，可以去历史作品里搜索刷经济，有以往的全局刷经济思路视频，这里就不多赘述，只讲后续的关键决策。现清完了发育路没人管，直接传上，不仅可以吃到高额经济，还能处理线。你们应该经常能看到高手对抗路传发育路清线的场景，作用是非常大的，高手都懂这点。但这波传中下来想绕后被异星卡斯也阴了，被这帮手长的人一眼一个技能直接带走了，难以置信，确实没想到他们伤害这么高，闪完导致死亡闪现。然后与此同时局势也开始陷入逆风，因为其实这把队友还是挺菜的，除了姜子牙前期其他人都被压制，唯一拿到的人头还是前期野区零花二的那波，所以中期局势就直接一泻千里了。这种局对抗路基本没啥发挥机会，带着辅助的射手这时候根本没法切死，只要对面不犯病，对抗路基本只能躺输。但是也不要放弃，因为这正是体现你与其他对抗路差距的时候，不管局势多逆风，经济还是要稳定最大化，不然翻盘什么的经济太拉都是空话。这时候姜子牙给我封神了，我是没想到的，让我精神为之一振，这代表队友对我的信任。很多对抗的玩家一逆风就怂，这是一个很大的毛病，因为不敢打就只能被一直剥削经济直到游戏结束。所以这波叠好被动后是可以操作的，假装清一斩刮木兰 A 闪斩双枪，再二接大刷住被动清一斩，血量不多先好回撤拿下花木兰。这里还想操作香香带空二了，香香以为是机会给自己整上头了，被队友拿下。说实话这波确实是运气，香香自从死了这波后操作就开始变形了。来到关键的龙团，其实这个时候双方基本还是军事，这条龙能不能拿到能决定十分钟后的走向。可以看到这时候我苍穹三件套已经刷出来了，这就是经济的重要性，没有苍穹这波架战斗力会少很多。龙团这里香香简直不把我当人，走到我的脸上来，那直接给一续被动上去清一斩，二级大击飞再次清一斩拿下，再包回去支援队友的正面团，二闪戳一清进 A1，戳诸葛续被动，他叫位移清斩跟上，再把诸葛拿下，这波团打完就直接起飞了。可以看到带虚空伤害并没有少多少，贴脆皮伤害依旧是非常足够的。当然这波是香香纯犯病，不然这团肯定也不会这么顺。但不管怎么说，带虚空其实是非常非常契合夏洛特的。那后续这把就翻盘了，其实这把挺短的，关于显示虚空铭文好用的团战也没有太多，没关系，后续再慢慢更新。虚空铭文对夏洛特打团和对线帮助都是非常大的，因为素材一局一局的讲，展示有局限性，如果要把不同对局的素材拆着讲也挺麻烦的。咱们的更新也是比较频繁的，所以我觉得也没必要那样干。咱们先来期视频打个样，后续再慢慢更。入骨君一文情人心。